师联署力挺陈时中当台北市长，后援会成立大会。陈时中以父亲也是专业法律人的背景，和在场律师们拔钢筋。这个时中是当年我爸爸也是法律人嘛，所以他这个是取这个君子时中，现在这个时中也准备好了。阿中部长这样冷静、温暖、坚定而充满智慧的特质，是目前候选人当中所独有的。有票出票，有票拉票，有票投票，让我们的阿中部长可以在这次的首都选战高票当选。总会长表态支持，同样是律师的行政院发言人罗秉成也现身。首都府选坐在台下不时给掌声。陈时中被解读拔庄成功，因为黄珊珊、蒋万安也具律师背景。而针对近期媒体人周玉蔻对蒋万安的身世提出质疑，甚至以过往绯闻制造话题，蒋万安忍无可忍，黄珊珊帮忙出气。低劣的选举操作手法也不应该出现在民主社会当中。陈时中先生就是在这个事件上面，他没有立场，我觉得很奇怪了。他至少应该说句公道话。我不会做那样的一个攻击，从来我没有去抹黑其他的候选人，对我来批评谋财害命，这才是一种人格的毁灭。强调尊重每个人说话的权利，但也把炮口对准黄珊珊。因为近期高虹安论文争议，黄珊珊第一时间态度闪躲，遭质疑是不是不愿和柯文哲走太近。从他不愿意挂民众党，让人家有一点感觉就是好处要拿，但是呢，整体来讲要负责的不敢扛。北市萨卡都不论政策还是时事，随着选战将近，三人隔空互杠，火药味浓。3立新闻黄大峰、魏文轩台报道。